睡眠危机不仅是事业与家庭的焦虑，更是身体发出的健康警报。当脱发、肥胖、失眠等一些问题接踵而至时，还有一种夜间噪音常被忽视，就是打鼾。许多人误以为打鼾是睡得香，但是实际上它可能是我们身体在发出求救信号，你的呼吸系统正在经历一场人生的塌方。打鼾的本质是气道狭窄或阻塞，睡眠时咽喉肌肉松弛，舌根后坠，气流通过狭窄部位时震动软组织发出声响。如果鼾声断断续续、频繁憋气，则可能发展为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这是一种可致命的睡眠障碍。中年打鼾的幕后推手呢，就是4个字：胖、久、老、病。胖是脖子上挂层游泳圈，气管被压成吸管；久，晚上2两白酒下肚，喉咙肌肉直接躺平；老，过了40岁，喉咙肌肉比胶原蛋白流失的还快；病，像鼻息肉、扁桃体肥大，等于给气管上锁。不过不要慌，教你2招科学应对。第一招就是生活调整，首先呢就是减重。颈部脂肪严重压迫气管，减重5%到10%就能让呼吸情况大有改善。其次是戒烟戒酒，酒精松弛咽喉肌肉，吸烟加剧炎症，对呼吸系统是雪上加霜。最后是调整睡姿，千万不能仰睡。仰睡时，舌头受重力影响，容易往后坠，堵住气道。可以选择侧睡，避免舌根后坠。那第二招呢，就是医学治疗。我们可以前往医院的呼吸科或耳鼻咽喉科做一个多导的睡眠监测。医生会根据监测的结果制定个性化的治疗方案。很多确诊为中重度睡眠呼吸障碍的患者，医生呢会建议使用持续的气道正压通气机，也就是我们熟知的呼吸机。但这并不是重症监护室用的呼吸机，而是无痛不用插管的睡眠呼吸机。打鼾不是中年标配，而是健康的红灯。及时的采取科学的手段，就可以打破鼾症危机。毕竟呢，健康的睡眠不仅是安静的夜晚，更是未来几十年生命质量的基石。